心地，爱情四川红河心，天津修完挂心河，山海奇迹将心经，温柔去爱以后，天下心贵不安宁。心在人间中华六，幽莲性往为小心，莲花花月水有爽，修完天华长风风，八百两金人中数，如来所见传中庸，光六干下同天桥，无影山前对合同，英语要上对家庭，凄凉东来美流英，用心凄凉不来情，个个听人去交心，接见西来别良主，永日天地化成经，每日至心上凄凉，三代八难不爱情。要向生活勤礼拜，相持聪明必为心。又听声音好算话，可算意马两无心。老了干下成天酒，用心凄凉有心痛。天前道多下世，魔风烈仙大天宫。作风成风来对合，报数灵动差一清，三观大地主比主，这最山者有上心，又可天尊来有色，清点无波得地心，不太金光来护法，所谓菩萨有众生。今领30两环奖，我并灵官紧随紧，辅助你也心爱乐，可有用意必爱念，北方之母为将水，青脸红怀见心通，下笔得其家日观，有应心罗七颗星。规定北方为水手，肃清诸王挂家边，大求愿意用之路，威光落地化为地，主爱莲花来作根，国家相有去天国，受光天边无回家，所有用力去成功。弘扬了得归家庭，双得三阳弥勒尊，五红铁脸叫下心，七红太阳归正宗，开放者下金烟酒，传下东来带众经，英语插入上凄凉，家心不敢来提心。凄凉一遍心痛来，凄凉两遍地小心，凄凉三遍心贵来，风凉下化为地，修持结瑞顺来去，念起真言为不定，南无天元爱佛，阿弥陀佛。好啦，这句我念一句讲一个。这句好厉害的。后边讲上去啦。没有。你 OK 啦，你 OK 啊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南无读做南无，南无是几个意思？